看完圆筒纸罐的制作过程，才恍然明了，原来生产纸罐的流水线并不简单。一个看似普通的纸筒，其背后竟然隐藏了如此高端的设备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走进工厂，亲眼见证纸罐是怎么诞生的吧。首先，制作纸罐的第一步是选择合适的牛皮纸。这种特殊材料主要由硫酸盐、针叶木浆制成。2卷牛皮纸会被固定到支架上，缓缓拉开，在一系列滚轮的拉伸下，原本松弛的纸张变得笔直平整，下方的胶水也均匀的附着到纸张上。为了保持食物的新鲜，另一边还会拉开一件薄薄的铝箔，随后3卷材料汇集，缠绕到一根心轴上，通过心轴的均速转动，这些材料以斜胶的方式卷绕成纸筒，末端的刀具再将其分割成统一的规格，如此纸筒的雏形便于初步成型。然而粗糙的纸质表面极易受潮损坏，因此一种涂有防水涂层与图案的纸张在下一道工序中被缓缓展开，上方的吸盘负责竹片，将纸张穿过富有粘合剂的滚筒，然后纸筒被推到旋转的心轴上，如此通过摩擦转动的原理，富有标线图案的纸张就能粘附到纸管上。迎接它的是等距相同的7把刀具，在这里被分割成符合罐头的大小，切割的效率令人惊叹，即便放慢镜头也只能捕捉到它的残影。随着切割完成，纸筒被推送到一个神奇的翻转装置，当纸筒经过时，两侧旋转的丁晶橡胶施加摩擦力，瞬间让纸筒从水平位置快速拉起，像是被魔力牵引一般。下一步，直立的纸筒在螺旋轴的带动下，穿过均速转动的涂胶机，顶部就会被均匀的涂上粘合剂，提前被盖子的连接做好准备。而盖子的安装并不简单，一整套自动化的设备参与其中。首先，盖子经过特殊的工序整理成一致的排列，然后来到一台犹如旋转木马的设备上，快速而精确地将盖子对准纸罐的顶部，仿佛是一对高超的舞者在舞台上跳跃。而后的工序涉及到一系列的动作，如压合、旋转、传送等，所有的步骤都紧密配合，以确保塑胶盖子与纸罐牢固地结合在一起。这一环节完成后，纸罐会在半圆形的输送带绕圈出来后，它们就被翻转并来到了产线末端。这些精致的纸罐将会被供应给食品生产商，因此底盖通常会在放进食品后再组装。对于一些特殊的油性食物，有些纸罐需要用到金属盖子进行密封，以确保食物的质量和安全。涂有食品级涂层的锡片会被缓缓拉开，然后来到一台冲压设备上，机器的上下膜会对齐裁切，同时冲压成符合盖子所需的凹槽与形状。它的速度犹如一架不停扫射的机关枪，将无数的子弹准确无误地打到目标上。然后金属盖子排列整齐，快速投喂到压盖机内，机器再以肉眼难辨的频率将其迅速压合到纸罐上。最后经过一道带有传感器的检测装置，自动识别盖子是否符合质量要求，不合格的罐子会被准确挑除，而符合标准的纸罐才能供应发售。谁能想到一个毫不起眼的纸罐竟然汇集了如此多的高端设备？如果要批发给厂家，你认为一个售价多少会比较合适呢？